他吗？对对，你不能走，你不是受了伤吗？不要你过，再生生你。你不能走，天黑了，外面有衙门，不要你过。哟，他会不会去行刺哦？你不能走，你不能走，你张老佩，说你力气大，江道培，让我委屈，让我委屈呀！不能害我害你什么？我花了许多财力都不去杀他，你要去行事逼我，闹出一条人命来，这不是害我吗？让我委屈，让我委屈！你要到哪里去？这里就是你的家，你听我说的，我会待你好的。你让我委屈，你让我委屈！都是为姥姥啦，为什么事先也不讲讲好呢？你们为不讲好的，你们好夫抢我来为不讲好的，讲到配。真是天晓得啦！我姥姥今年为了30多，这种事情同意同打工，我虽是深山山呀一簇花，将兄大道我不为重。抢到配，娘为我姥姥从小父母长忙苦，先靠兄长抚养我，都是为少年无才难耕种。我只得深山人当下务，常言道论是30成家女，因此让大头姥姥没来过。这是我高高兴兴佩服，有谁知吵吵闹闹起风风。那万花闺女多多少，你心让我苦命寡妇恰为养活。姥姥都是太苦，事到今日我才清楚，他骗我姑娘不肯嫁在里老，有一位寡妇倒不错，她是你收起家界城中儿，这人看见有9三毛，家贫无计难守寡，自己愿意嫁丈夫。我自己愿意。他万寿一位良里万丈夫，二位小说讨媳妇，我花去彩礼
一度能记多少年？八个天不是继续还自己平平透透透龙来，一阵子头发化作藤上飞，我老罗衣裳欢喜半人背，这年心胸花人回，今生莫想再把期望配，我是躯体不能放轻纱，宛若的一个强盗。与情人去情思平，长是那穷人无情情难配，他把人亲近。而下了一身债，我恨那是冤婆婆，我不应该在家劳碌来受罪，可见他于是懊恼。他于是会投入一旁发了呆，大家我要是不能死要归也无家归，要闹与不能闹，要赔也无钱赔。
要哭，我会对你好的。不要哭，神舅们甚至倒是要紧过，你好点啊！那么，你的渣又是我玩玩呢？渣？哦，渣不要紧，只要不怕吃苦，渣总有办法。我们有的是力气哟。